我是 Felix。今天呢，我要推荐你一款我吃到很不错的补肺又益气的保健饮，就是这个 Tiger Milk King 啦。我从小啦就有很严重的那个鼻子敏感问题。只要一点点的灰尘啊，或者是吃错东西啊，鼻子就会塞到很够力哦。我鼻水啊一直流到不会停的，真的很辛苦，很辛苦。不过我吃了这个 Tiger Milk King 1盒罢了，然后我在家里打扫啊，遇到那些灰尘啊，那鼻子哦真的没有什么拉撒了嘞，真的很厉害。林德荣啊是他们的联合创办人，这种有名人在背后的产品啊，我自己吃到是比较安心啦，要吃进肚子里面的嘞，不要玩玩哦。它的主要成分哦是来自我们大马马来西亚的国宝嘞葫芦汁，然后据说啦，大马原住民啊都是用它来治疗咳嗽啊、哮喘啊、支气管敏感等等的。很多研究都讲哦，葫芦汁啊可以增强我们的心肺功能，还可以加强我们的免疫力。然后一盒里面呢是有20包的。吃开了可以就直接这样子服用，很方便呢。我这个呢是枇杷雪梨的口味，它还有那个芒果口味的，总之大人小孩子都会喜欢的啦。它还是第一个 liquid 状的，所以啊很容易被我们的身体吸收，可以更快的看到效果。这边呢是有 show 它一些 MISTI 啊、GMP 啊或者 CCP， 还有哈拉的认证，也有著名公司的资料啦。然后呢，它也有 show 下它的那个怎样喝啊、存放方式啊，还有它的营养资料。这里哦也是有写这个葫芦汁的成分啊，你们可以看到这边它有一个 sticker 的嘛，只要拿起你的手机啊，然后 scan， 你就可以 validate 到它是不是正品了，所以你不用担心你花了钱哦，买了个寂寞。我自己啦都喝差不多整整7到8盒啦，这样子长期喝下来的话，我觉得我整个人真的过了很多咯。鼻子啊就很久已经没有敏感了嘞，前几个月哦我又中到第2次，也没有什么后遗症啊。1天1包，轻轻松松的护肺，改善你的呼吸道问题，还有你的鼻子敏感。你们还不要快点来 PM， 不要早跑嘞！补一补，最好不会输。补一补，补一补。